食安破口，高雄、台中伟燕莱猪实验室经报检测报告造假。基本上这凶手就不会冲着任何的量给他做检测。检测莱猪的实验室竟然传出造假报告，让卫生单位说重话了。出包的原来是德国知名检测机构腾德集团在台湾的分公司腾德姆斯技术顾问公司，去年因应美猪开放进口，和高雄市政府签署了合作备忘录，将协助检验进口肉品的莱克多巴胺残留量。当时腾德姆斯的总经理魏章志还誓言守护大高雄地区，之后台中市府也跟进和他们合作，没想到腾德姆斯现在遭人检举，报告造假，指他们去年承接水产品重金属等三个检测案，却疑似因为人手不足，案件超过履约期限还做不完，不止收不到价金，还可能被罚款百万元。实验室竟异想天开，篡改其中60件逾期报告的日期，让他们都在期限内完成，避免被罚钱。甚至被查出检验对照所需的标准品，却是报告都交了才买。种种离谱行径，台北市调处搜证后，陆续以伪造文书、诈欺以及违反食安法等罪名约谈总经理魏章志以及实验室主管跟人员。检查一下是在过去这家目前没有收证的一件，给他做检查。爆发弊端，高雄跟台中市政府都赶紧中断跟腾德姆斯的合作，食药署也在20日公告废止腾德姆斯的所有认证项目。腾德姆斯官网也贴出声明，只表示实验室内部稽核时发现异常情形。看看腾德姆斯2018年还曾获得代表绩优企业的金句奖，现在看来格外讽刺。东新闻台北报道。